季节性流感诱发的干咳、气短和气促，我们在平常的生活当中可以通过按摩穴位来解决它。现在我为大家介绍两个特别常用的穴位：尺泽穴和鱼际穴。尺泽穴位于肘部，我们伸出胳膊微屈，握紧拳，在肘窝处可以摸到一个非常硬的肌腱，这个肌腱是肱二头肌肌腱。那么我们用食指的指腹或者拇指的指腹按压在肌腱上，向肘的桡侧端，也就是向上移动，可以摸到一个凹陷，这个凹陷处呢就是尺泽穴。鱼际穴位于手掌，在腕横纹与掌指关节连线中点处。找到穴位后，可以用食指的指腹按压穴位，以你能耐受为度。每个穴位按压1到2分钟，在任何你需要的时刻。